北托人周彤还有妈妈。周彤是今年的高考生，多少分？考了684分。你的志愿是什么学校？我志愿填的是清华。录取了？对。恭喜！妈妈高兴吗？高兴。啊，他是一个让你省心的孩子吗？以前读书的时候您操过心吗？报过辅导班吗？没有报过辅导班。从来没有报过辅导班？对，从来没有。他自己学习都有自己的计划。哇，又是一个别人家的孩子，多优秀啊。你今天来到我们的现场写信给谁呢？写信给我高中的班主任老师李嘉生老师。为什么要特别感谢他？可以说他在我高中三年给了我很大的帮助吧。嗯，那你有什么样的暑期愿望呢？暑期就是想提前带我的家人还有老师去清华去看一看。哇，太好了，我们来认识一下你的老师吧。李嘉生老师就在我的身边，他也是周彤的班主任。周彤的心愿是要带着你去清华走一走，开心吗？开心，非常开心。讲讲你眼里的这个周彤。这小孩呢，我特别喜欢。为什么呢？第一个，他很平和啊，很就做什么事情啊很认真，而且呢很有耐心。嗯，你安排他做什么事情，他总是能把它做好，所以这样的孩子大家都喜欢，总是能够给老师带来惊喜。是的，就像这一次的高考一样。是这次周彤给您写了一封信。嗯，信里边有他想对您说的话，我们一起来听。好，来，周彤，我们投递信封。刚才从那边走过来看，周彤好像走路有点不大方便，是吧？腿是受过伤吗？对，受过伤，现在是左腿这边截肢了。左腿截肢了，截到哪儿了？一直到这。就是膝盖以下都没有了。膝盖以上。然后。膝盖以上，膝盖也没有了。膝盖也没有了。啊。这是哪一年的事情啊？什么时候截肢的呢？2019年9月22号，就是出了一场意外车祸，赵头车就是过路的时候压过他的左腿。哦，那时候你是读几年级啊，周彤？那时候高二刚刚开始。高二，其实已经是属于备战阶段，高中阶段非常关键的一个时期，因为到了高三呢，他可能。尤其是下半学期啊，刷卷子呀，做题比较多，那很多的这个知识，新知识就是在高二要大量的去学习的。发生意外的时候妈妈在身边吗？是在外打工对吧？对，我们在外面打工。那是老师是第一时间知道学生出车祸的吧？是，我接到电话之后那一瞬间呀，就特别紧张，很快就反应过来，我必须去尽快处理这个事情，因为他爸妈都不在身边。你知道他爸妈不在身边？我知道，因为每个学生我都知道。等我赶到的时候，就在医院的救护车上，救护车上我看到那个现场，我一看，我想这个伤特别重，然后问医生，医生就说要送到六安去。周彤是一个当时是特别坚强的孩子，一从霍邱到六安一个多小时，大概1小时零30分钟吧，哼都没哼一声，因为当时呢。随差的还有他的奶奶，他的奶奶年龄很大，一直在哭，他还跟他奶奶说，奶奶我没事的。当时呢我才周彤，这个事情发生了，他不可能回头，时间不会倒流的，我们关键的是要把伤治好。我当时没有告诉他我让他腿保不住了，我一看我就腿保不住了。当时周彤不知道自己的伤势有多严重吗？就是在救护车上的时候。其实我当时大致还是知道的，因为我就是本人经历嘛，我肯定也
看到了，伤蛮严重的。就你觉得自己的腿可能保不住？对。送到市里边的医院以后呢？到市里面的时候呢，他的脸已经发白了，那个血压只有43，就缺血嘛。我不知道这个43应该是很危险的一个血压，快速地跑动，把所有手续就是办好之后呢，我跟医生说，这个尽快做手术，把血浆挂上之后，我当时就稍微放一点心，因为他出血出的特别多。手术签字的时候是妈妈签的还是老师签的？因为他们爸爸都还没有回来，所以是我签的。爸妈都在外打工，那个时候班主任就当爸爸妈妈了。当天在手术台上，医生就决定要截肢了。是的，医生，当时我已经知道了，在他进手术室之前，我就跟周腾说，周腾，你这个腿保不住了。但是他在进手术室之前，您就告诉他这个腿保不住了。因为周腾他高一的时候就是非常坚强的一个孩子。他当时跟您说什么吗？他就了一下。手术做了多长时间？手术做了有3个多小时。周彤在手术室出来的时候，左腿就没有感觉了吧？那时候，其实我从手术室出来，应该是处于昏迷状态吧，当时并不知道。那时候做了全麻。是的，其实我也不太清楚我是什么时候醒来的，因为醒来就躺在那个重症病房那个 ICU 里面。也没有什么时间概念。那离开学校总共有多长的时间呢？7个多月。7个多月。那你在病房里怎么学习的呢？一开始就是手术刚做完的时候，就是不能坐起来，只能躺着。当时是要么就是在背后靠个背呀被子，或者是靠着我爸爸或者妈妈，然后可以稍微看一回书。那碰到不懂的问题呢？因为我住院嘛，没有在学校上学，所以他们也是很关心我，特意给我建了一个群，有什么疑难的问题可以就是向他们请教那种。所以老师当时一天学习的一些材料啊，包括课程的内容都会在群里分享给他，是不是？对，我们把教学的课件教学的内容板书都拍下来。板书没有拍。板书没拍。对于他这样的孩子，他的自学能力还是很强的。对，我们就把要点告诉他就行了，把进度告诉他。但是7个月的时间离开学校，最后还能够考出680多的高分，被清华大学录取，这依然有些实属不易。对于我跟王冠来说是挺不可思议的。你为什么要把我拉在这个群里面？我不敢单独面对。刚回校的时候也不行，那时候才100名左右。全年级是吗？对。然后花多长时间就追上了他本应有的一种状态？6个多月。可见其实6个多月时间还是挺长的，在这个过程当中付出多少，可能只有周彤自己心里明白。对。我们也知道，那时候他刚回学校的时候呢，他那时候假肢没有装，坐轮椅，他坐在那地方安静的学习啊，好像你不管外界怎么样的变化，他好像都不会看见不会听见是一样的，他学习的时候特别投入。我很诧异哦，周彤，其实从发生意外到开始继续学习，这当中听上去没有一些过程和波折，好像你的情绪上一直处于很平和的状态，你从来都没有害怕过，没有放弃过，没有痛苦过吗？其实还是有的，就是出事当天嘛，那个渣土车压过以后，第一反应其实就是我完蛋了那种。然后在医院刚开始住院的时候，其实也比较难过吧，因为当时医院已经转到上海去了，所以只有我一个在那里，然后其他所以老师也没有办法来看你。对，老师和我的那些同学其实都没有来看。还是挺孤独的。通过什么样的方式让自己变得这么的坚强？我个人感觉更多的可能是一种就是积极乐观的一种心态，错过了这一次我可能还有下一次，就这种心理。我觉得他其实最大的特点，可能很多的情绪他通过看书
都已经释怀了。就是很多时候我们就整天在想自己有多痛苦啊，多不顺啊，用这样的时间还不如去看书。看书看着看着其实就豁然开朗了。进入大学校园之后最想做的一件事情是什么？首先肯定要把校园摸清楚呀，不可能熟悉一下，对，不可能在校园里面迷路了。清华又特别大，对不对？所以还没开学之前带老师妈妈先去转悠一下，摸索一下，知道哪儿在哪儿，食堂在哪儿，草坪在哪儿，是吧？今天还写了一封信要感谢老师，咱们念给老师听好不好？好。亲爱的李老师您好，感谢您对我一直以来的帮助和支持。初试的时候我清楚地记得您跟我说，过去的永远回不了头，不要去想，更不要去怨，关键是走好下一步。其实当时我也不是很在意，但是在医院住院的那一段时间里，这一句话确实给了我很大的帮助。可以说没有您就没有我如今的成就，努力了，成功是迟早的事，这是您的至理名言，它不断地激励着我奋发图强，拼搏进取。我的成长离不开李老师您的帮助和引领，您可以说是我的人生导师，是我成功路上的引路人，谢谢您。您送走了一届又一届的毕业生，但您的头发少了许多，您的血糖也高了不少，您的辛勤付出我们都看在眼里，暖在心里，您的恩情我将铭记一生。最后在这里学生祝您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老师可能也挺舍不得这个学生的，现在毕业了啊，又在北京上大学，离您越来越远了，肯定还挺牵挂着孩子的吧。这个我想对周彤讲两句话。第一句话，希望周彤坚守本心，自强不息。第二句话是做少年楷模，为国家多做贡献。老师也像父亲一样，从周彤出世开始一直陪伴在左右，现在亲自把他送进了清华大学。恭喜老师，祝福你有美好的未来，也希望你永远可以自带光芒。有请王子宁带来自带光芒。